放下就是啊。那你放不下不行啊，他放下了，实在放不下怎么办呢？那就得求阿弥陀佛了啊，阿弥陀佛开这个法门，你不必放下，烦恼不要断，业障不必消，只要遵守三个条件，这三个条件每个人都可以去做。第一个，我真信，我相信有极乐世界，相信有阿弥陀佛，我真信一点都不怀疑。第二个呢，我真想去，我就有愿发愿求往生。第三个，我真念这个佛号啊，南无阿弥陀佛或者是阿弥陀佛都可以。你看就这么三个条件，信愿持名，居住这三个条件的个个都能往生，往生到极乐世界。换一个学习的环境，阿弥陀佛直接来教我。这经上讲的很太清楚了，这一句名号功德不可思议啊！哪有不断烦恼不消业障能成佛的啊？这很多人不相信，不相信不是没有道理，有道理啊！什么道理？他对于阿弥陀佛的本愿功德跟名号他不了解啊，如果他了解的话呢，他就没有怀疑了，肯定相信了啊，名号功德不可思议啊，我们听说在经论上看到有这么一句话，念一声阿弥陀佛消八十亿劫生死重罪，有这么一句话了。这个注解上黄念老也用了很多次，这话是真的啊。你真正了解阿弥陀佛无量劫修持的功德，了解四十八愿，了解他用名号啊，用名号的功德来接引众生啊，只要你认真念这句佛号，即使这个人一生没有接触过佛教，临命终时啊，在断气之前几分钟有人劝他念佛求生净土，这个人说这是造无逆十恶的罪啊，地狱境界现前了，有人叫他念佛他就念，佛还是来接引他，不可思议。